启示录第12章，咱要对第1节看到第17节。今仔咱的题目啊是妇女、红龙甲囡仔，妇女、红龙甲囡仔。咱启示录12章第1节，咱来看。天顶出现出大异象来，有一个妇人人身披着日头，脚踏月亮，头戴12星的冠冕。伊怀了孕，伫生产的时阵，会艰难中痛痛来呼叫。天顶佫出现异象来，有一条大红龙，7头10角，7头顶带着7个冠冕，伊的尾流就拖着天顶的星神1/3，摔伫地上。这龙就徛伫迄个将要生产的妇人人面头前，等伊生产了后，要吞食伊的囡仔。妇人人就生了一个男的囡仔，是将来要用铁来管辖万国的。伊的囡仔受提到上帝宝座，妇人人就投到旷野，伫遐有上帝互伊有庇的所在。互伊受养活1260日，伫天顶就有了征战。米迦勒甲伊的使者甲灵来征战，灵也甲伊的使者去征战，并无有得胜。天顶再无有因的所在。大灵就是迄个古蛇，名叫做魔鬼，佫叫撒旦。是袂晓普天下的，伊随忝伫地上，伊的使者也3角受忝落来。咱先读到这个第9节，咱先读到第9节。所以咱来想看 review， 咱来温习者启示录在顶面无数是章节第1章到22章。咱知影头1章讲到主耶稣基督人子显现，所以伫第1章第19节讲，你着将所看去的，甲现在的代志，并来必将的代志，拢写出来。所以所看去的代志是第1章，然后第2章甲第3章是7个教会，这是讲到现在的代志。然后第4章到22章就讲到将来必将的代志。就是伫约翰伊写启示录的时阵，跩也未发生，甚至咱现主时伫末世，咱读启示录的时阵，跩代志犹原也未发生，是将来啊。所以第4、第5节就是天顶的宝座，第6章、第7章讲到7个印，第8章到91章讲到7个虎。今仔日咱要来看12章，12、13、14。这个是一个段落，我通讲是插入的话，讲到这只灵甲手当然内面也佫有一个别物的角色伫内面别个角色伫内面。15章、16章讲到7个碗的在的，然后17、18章犹原是一个插入的话，讲到巴比伦，然后20入1就千禧年前后的代志。入1到入2节就是讲到永恒新耶路撒冷的代志。所以有7个印、7个河童、7个奥庙、7个金碗甲7项末后的代志。咱今仔是开始来看这个7个奥庙，是对12节12章到14章。又分做什么？第1节到第6节呢，是讲到有比伫天，然后第7章第1节到第14章第5节，讲到实行伫地有6个奥庙的代志，然后第14章6节到13节是一个异象，插入的异象，然后有一段咱分段的结局，分段的这个结局
啊，咱看圣经啊，头一节伊就讲啊，天顶出现了干啊大的异象。那这个大的异象啊，唔是讲将啊，这个异象啊真大项、真细项，乃是讲什么啊？伊的重要性啊，伊的重要的意义。所以12章9到14章啊，是真重要的意义啊。伊看到的异象是什么啊？啊，第1节到第6节有讲到披着日头的妇女。然后讲到食灵，讲到这个囡仔，所以咱若开始看12章的时阵啊，你看到讲这个是真快，因为伊讲到什么？讲到耶稣降生的代志，讲到伊的升天，甚至讲到将来这个就是12章到14章所有的这3章内面伊就记载什么？即有天顶的代志，地上的代志，海中各样的代志其中有真侪各种奥妙的代志什么是奥妙咱就记得啦，奥妙是讲顶摆咱唔知影，除了上帝安遐启示出来，咱才会明白所以伊跩奥妙安遐甲人讲咱到目前也阁是无完全会知影，就等到什么到应验的时阵咱才有法通讲原来这项咧讲的也是这项代志但是目前咱读的时阵咱对照旧约咱差不多会知影伊的意义什么，但是伊的细节咱永远唔知所以咱咧读这3章的时阵必须着甲但以理书第2章、第7章、第9章会跩有言咱着来对照所以你若该对照的时阵咱才有法通明白伊所咧讲的。那11章11章、12章到11章、12章这2章甲犹太人有真大的关系讲到咱会记得第11章讲到2个见证人这个犹太人的见证人然后讲到妇女妇人人讲到囡仔其实这跩拢总甲以色列有真大的关系伊包括的范围也是真广阔所以开始讲的时阵伊讲伊看到异象看到什么异象伊看到有一个妇人人有一个妇人人这个解经家对妇人人的看法咧讲到底这位妇人人到底是啥无相的讲法但是伫遮爱讲说伫启示录中间真经有提到4位的妇人人，头一位伫第2章20节遐讲到亚西别的教导亚西别的先知这亚西别当然伊是旧约的人物但是伫启示录提到的时阵伊是代表什么代表离岛环教的假先知假先知。然后伫第12章咱今仔所看去要看就是有一位妇人人伊披着日头伊脚踏伫月亮顶面然后伫第17章咱刷落去讲加几摆咱来看就是讲有一位妇女这位妇女是孕妇伊是徛伫手的一只手的顶面然后第19章21章讲到神父当然这个神父是讲到啥就是讲到什么咱教会咱教会是耶稣的神父所以这位妇人人无相会看法讲到底伊是啥你看伊的脚是踏伫月亮咧伊头壳伊有披着日头伊有星头一个看法是这个你若看到一张图你这张图是啥咱真知咱徛伫菲律宾咱拢知影因这是讲玛利亚所以天主教因就认定这位妇女是指着玛利亚所以伫伊的什么像内面咱常常看到伊有什么有一个日头伫后面有一个黑路然后伊脚是踏伫这个月亮顶面但是咱若看圣经较无可能是指玛利亚干
因为玛利亚无法反大的荣耀然后圣经讲耶稣降生的时阵，伊的家降生了后虽然拄着逼迫但是玛利亚伊无走到曠野去伊甲伊的丈夫甲耶稣走到倒落去到埃及去到埃及去然後聖經也是講到隻靈伊後擺會甲伊記伊的兒女情節但是佇瑪利亞身上無，所以甲無可能也是瑪利亞，甲無可能是瑪利亞第二個看法講這是指到什麼是指到教會來的，指到教會因為伊講一位婦女伊生的囡仔有法通講是在一個信徒但是咱看到講教會唔是對基督唔是對教會出來是教會對基督出來是主耶穌基督伊降生了後才產生對伊才產生教會並唔是教會產生基督所以這個講到是教會就較有一個咱無法通解釋的物件。第三是講到這位婦女其實就是指以色列人以色列的民族在聖經內面羅馬書第9章第4到第5節安尼講因是以色列人迄個囝的名分，因要主約律法禮儀，因阮攏是因的列祖就是因的祖宗。然後按照肉體講，基督是對因出來的伊是佇萬有之上，永遠通稱頌的上帝所以聖經有講按照肉體講有法通講基督是對以色列族出來的以色列族出來的。然後咱來記得佇創世記第37章當約瑟忘記的時陣伊忘記什麼忘記11粒星包括伊是12粒然後有月亮包括伊的老母然後有日頭也是代表一個亞國因攏向伊下拜所以就將這個夢記入來伊就將這個夢甲伊的阿兄講，互阿兄聽了的時陣真生氣講你的意思難道阮將來要跪佇土下要甲你拜吧所以有迄個時陣有講到日頭月亮所以佇聖經內面有用一款的方式來講講伊一位婦女伊是代表啥伊是代表以色列所以當約翰看到的時陣伊講伊看到伊佇聖山的橄欖之中當伊要開始聖山的時陣第3節講什麼天頂佫出現另外一個異象這個異象是什麼會看到一隻大隻紅色的靈紅色的靈這個靈聖經講什麼伊有7個頭有7個頭然後7個角7個頭然後頭頂有10個角然後伊的頭頂滴着7個冠冕這隻紅色的大靈這隻靈到底是什麼其實咱攏知影靈就是代表什麼魔鬼代表撒旦佇聖經內面魔鬼是撒旦伊一個的名稱頭一個伊是叫做大隻的紅色的靈當然紅色因為代表伊真雄明伊真殘忍聖經也是講到伊是什麼古蛇這個是佇第9節伊講大靈就是個古蛇這古蛇就是什麼就是當作是佇伊甸園一隻蛇來引誘亞當夏娃的所以這個蛇就是來引誘人的。第3咱常常叫伊叫做什麼伊是魔鬼伊是魔鬼魔鬼伊是控告誹謗的意思伊是控告誹謗的意思第4也是叫做撒旦撒旦有對敵然後敵擋上帝
的意思伫内面啊。所以魔鬼的工作是啥物啊？咧特别咧甲上帝夹骹夹手的啊，咧来抵挡伊啊，咧来破坏上帝的工作啊。但是圣经却甲咱讲啊，主耶稣基督降世时阵啊，是要来破坏啊撒旦的工作咧。啊，第一个啊，伊也是讲啊到伊名做啥物啊？卖吓人的啊 ，deceiver 啊，就是伊用谎言啊，伊用心理技术啊，要来引诱真多的人来离弃上帝啊，来离弃上帝。所以啊，撒旦啊，伊就是迄只大只的什么红色的灵啊。伫遮我爱问大家一个问题啊，灵是代表魔鬼撒旦啊，但是咱中国人啊，咱真爱灵，也毋是，甚至咱称咱家己做啥物啊？啥物传人啊？龙的传人啊，灵的传人啊。所以到底有人讲，哎呀，这个灵到底是怎啊？怎啊？所以是毋是讲咱中国人啊，咱当作是魔鬼撒旦的传人啊？当然毋是啊，当然毋是啊。咱袂做咧将这个来合起来啊。中国的灵啊，到即阵也讲无法通讲是到底是啥实的啊，还是什么传说中的啊？但是如果是传说中啊，敢若伫12个思想内面，伊那摕伫内面啊。所以我这个我也是袂晓啊。人讲你捌看到灵无？讲无啊，毋捌看到啊。顶摆甲年轻的时阵啊，会甲人飙笑。你讲什么是 dragon 啊 ？dragon 灵啊 dragon， 伊讲你敢捌看到 dragon？ 讲你捌看到 dragon 无？说有啊，看到是啊，什么啊？迄个 dragon 佫会飞dragon 佫会飞是叫做 dragonfly 当然 dragonfly 是什么？蜻蜓当然这个灵到底是什么？咱唔知但是圣经的灵甲遮咧讲的灵无相同。咱对灵的观念是啥物所以有一家基督徒讲咱厝内唔通摕灵的一个像啦，OK？因为伊是代表魔鬼当然，咱尽量有的人就认为讲唔通摕，但是这个我是认为看你家己你家己的信念是啥物啦但是讲我是无该摕啦敢若你若该摕个人若来厝内若看到个人会有时阵会这个误会讲，我看你若有灵会变有一款的误会讲了，所以尽量咱无安尼。我记得一摆我伫一个教会有一个牧师伊特别真受去灵伊讲灵是魔鬼灵是魔鬼所以每一摆报纸若来咱人报纸伊就读伊若看到灵伊就摕家剪甲伊剪起来，将迄个理甲剪起来，将迄个灵甲剪起来。有时阵讲较做的时阵讲到，因为中国的真侪物件伊甲伊直直剪即牧师娘若要看的日头若要看有时间遐开加木搭一空一空所以也是有去讲敢若你若将迄灵产生起来，伊讲这个是什么？这个是魔鬼当然，我哋认为这个是敢若甲鸡头甲叫做什么直角极端所以我爱问伊讲牧师你圣经也是有灵你是不是要甲伊剪起来当然无法安尼甲伊讲但是灵就是代表迄个恶者伊来伊就是要干哪要来破坏上帝工作那伫圣经内面伊讲伊有七个什么7个头，然后有几个角10个角有7个头或10个角那7个头就是指伫世界顶面伫7个过去会大的国度还是大的帝国是来压迫基督徒的是来压迫以色列人的圣经内面伫启示录内面有3摆出现咱看到一条这个手伊有7个头，然后伊有10个角伫第13章第1节咱下礼拜咱会看第13章第1节咱会看到对海中有一只手起来伊有10个头有7个头10个角然后伫第17章有讲到
昨晚咱有讲有一位淫妇，伊徛伫什么？伊坐伫一只手红色的手的顶面圣经第17章内面第3节形容讲，即只手伊也是有7个头、10个角那7个头咱知影这个是叫做什么symbolism 就是象征象征7个大帝国7个大国是什么就是埃及第2就是亚述国第3巴比伦，然后是马代、波斯，第5是希腊，第6是罗马帝国所以第3到第6巴比伦到罗马，咱看到伫但以理书第2章但以理书第7章拢有讲第2章是以一个什么大仙人的像来代表，然后第7章是用4个手来代表，所以是第3到第6第7个是叫做末後的羅馬帝國Revived Roman Empire， 有的人是叫做 Reconstituted Roman Empire， 是伫將來親像羅馬帝國會過來出現伫馬太福伫這個但以理書第2章咱若看到迄個大仙人的時陣伊的腳是什麼？是用有10個槍頭然後伊是半土半鐵所以這個是什麼？是講到唔是當作是的羅馬，乃是末後的羅馬帝國要發展，這個是也閣佇將來的代志所以第1到第6已經過去第7也閣是將來但是伫世界也閣有另外一個國度會出來伊個是第8個咱刷落去咱會看聖經講到這7個頭攏佇什麼一隻大紅色的靈的頭殼頂面意思是什麼？代表講歷代以來這7個帝國攏受撒旦魔鬼的控制甲影響來對敵按遐來敵對上帝甲伊的選民以色列人因為魔鬼伊是世界的王10個角是代表什麼？10個角是代表10個王佇聖經內面講到角是講有10個王佇10個王佇但以理書第8章伊就按遐甲人講第7章第7到第8節伊了後這個了後我佇民間的異象中觀看去第4個手真是可怕。第4個手是什麼？羅馬帝國當初是羅馬帝國極其強壯，大有力量，大有鐵的喙齒伊食了就該咬真碎所存落的鷹腳來吞打。這個手甲先前大的手無相甲先前3個手無相因為伊頭有10個角就是這個國羅馬帝國將來有10個王出來但是當咱看歷史對主前63年當羅馬帝國開始按遐來侵略侵佔這個中東這個所在來成做這個大國到差不多400幾年主後400幾年當羅馬帝國按遐滅亡的時陣唔捌有10個王底下長時咧做王唔捌有所以這個是什麼？是講到將來的代志然後佇第8節國講伊講我正觀看在角的時陣看到其中國干有一個小細的角起來中起來一個細的角先前的角中就是迄個10個國10個角有3個角佇這個細的角面頭前念經互伊背出來這個細的角有目睭親像6個目睭有喙講誇大的話原來佇這個10個國內面10個角內面有另外一個角佫起來然後這10個伊佫起來的時陣伊就侵略是伊就關合了制服了
其中3个角啊，其中3个角啊。所以当伊赢了这3个角的时阵啊，迄另外7个角啊，就是7个王啊，就将因的权力啊，拢归乎这个小的角啦。好，这个小的角是啥啊？这个小的角当然是代表另外一个王，这个王什么呀？就是伫第13章咱会看到，就是咱所写的叫做什么呀？敌基督啦，啊，这个是敌基督啊。所以这敌基督也是对灵出来的啦。所以这灵魔鬼哦，所以敌基督也是对魔鬼所出来。咱伫第13章咱会看去啊。咱看到这个灵啊，这个灵怎啊？你看伊的尾流啊，伊的尾流啊，就拖到天顶的星星1/3啊，来添伫涂骹。啊，这个1/3是咩啊？就是天顶的星啊，就是代表天使啊。咱伫启示录第5章11节啊，咱看到天顶啊有千千万万的天使伫遐咧阿罗上帝啊。但是伫千千万万的这天使内面啊，所以不过啊是总共天使啊的2/3啊，因为有1/3啊，这魔鬼啊。伊也是魔鬼啊，就将这些天使啊，已经给拖落来，互1/3的天使第魔鬼啊，第撒旦啊，因是就是咱叫做圣经啊，伫新约咱看到乌龟啊，也是叫做跩灵界的跩物件啊，一跩物件。所以啊，有犯罪的人按遐来地。啊，这个灵啊，伊徛伫遐要干啊？伊讲啊，伊咧等。迄位妇女按遐来生家，因为伊要吞食伊的家。啊，这个是讲到这位囡仔是啥安尼？大经家有几个讲法啊？啊，有几个讲法啊？头一个讲法啊，是讲是啊，主耶稣基督啊，啊，因为干啊？因为伊是用伊将来啊，伊要用铁啊，还是铁拐啊来掌管啊。这个伫启示录19章，咱会看到主耶稣伊咧一直。千禧年咧管的时阵，啊是真严啊，真有威严啊，啊真有威严。然后咱看到魔鬼啊，一开始啊，啊伊就咧听候弥赛亚会出来啊，伊要来干啊？伊要来该啊毁灭啊，伊要毁灭啊！啊，这个咱若看圣经啊，啊伫创世纪啊，第3章第早的时阵啊，当人犯罪了后，上帝就讲啊。我要搁叫你啊，就是叫迄个蛇啊，叫你甲女人彼此为仇，你的后裔甲女人的后裔也要彼此为仇，女人的后裔要伤你头，你要伤伊的骹骨。啊，这个是上帝啊，甲魔鬼还是甲迄只蛇讲的啊？伊讲干啊，将来啊，女人的后裔要甲你。为对敌啊，那女人的后裔是啥啊？那这个后裔啊，按照原文啊，伊是单数的啊。当然啊，夏娃有真多的后裔，敢是有法当讲世间人所有的人拢是伊的后裔，但是上帝伫第3章15节所讲的这个后裔是单数，讲你一个后裔啊，这个后裔是指啥啊？就是指耶稣基督，所以魔鬼啊，当伊早影的时阵啊，伊听到上帝的这个预言啊，伊就开始要来干啊，吞灭弥赛亚啦，伊就开始吞灭弥赛亚。咱看到伊就看啊，该恩啊，伊就借着该恩来杀害约伯啊，伊就借着法老。将以色列所有的男的囡仔，该干啊，该太死，甚至伫列王的时代，伊和亚达利亚啊来剿灭了王室啊，将隆重啊，就是王的后裔来杀了。咱就记得啦，上帝应允啊，大笔啊，讲你的后裔有一个要永远做王，就是主耶稣基督。所以，如果伊若将这个王，会跩后裔啊，会跩子孙该杀了啊，耶稣基督就无法通生出来啊。但是感谢主啊，因有将这个王的囝6岁啊，6岁还是7岁啊，
该摕去灭咧啊，所以伊安也无死啊。咱若看到伫以斯帖的时阵啊，哈曼伊就设了阴谋啊，要来毁灭犹太人啊，但是都互犹太人赢过啊。咱看到希律的点睛啊，耶稣出世了后，伊就杀什么2岁以下的囡仔拢总杀死，伊要来杀害耶稣。然后第落尾，咱看到伊就借着罗马人将耶稣钉伫十字架顶，互耶稣来死。当耶稣钉死的时阵啊，撒旦真欢喜啊，因为女人会晓的干啊，死了无法通搁再赢伊啊。但是伊唔知的一项啊，上帝啊，借着耶稣的死啊，来败坏魔鬼撒旦啊，借着耶稣的国啊。所以哥林多后书啊，我真袂啥记得我真在想到毋知第几章第几节啊。保罗有讲啊，伊讲上帝啊，这个计划的时阵啊，要互耶稣基督死啊，旧约内面啊，无真清楚，伫圣经内面无清楚的记载。因为互受敌啊，就是特别互魔鬼啊，唔知影这项代志啊。因为因若知啊，因袂将耶稣基督来钉十字架。所以保罗有安尼讲。所以伫迄段内面啊，有看到这样啊，魔鬼撒旦啊，伊唔是完全逐项拢知影。弥赛亚要诞生，伊知影，但是第时要诞生啊，伊唔知影。所以伊每一个时代啊，伊就来兴起伊的起面啊，要来毁灭弥赛亚。伊唔知影讲弥赛亚来的时阵，伊要死啊，然后伊要国活。但是伫以赛亚书53章，检是讲啊真清楚然后伫诗篇22章也是讲啊真清楚。其实咱若去看遐无讲迄个是弥赛亚，互人猜袂着因为魔鬼唔知啊，所以上帝的计划才有法通实现。所以魔鬼啊，伫历代以来啊，拢伫咧干伫咧互人安尼来欺骗人，互人试探人，互人犯罪，特别伊要来对付耶稣基督。但是感谢主啊，上帝的保守这位男囡仔，伊就按遐生出来因为伊生出来的时阵圣经讲伊要来牧养全国伊讲伊要来合管万国你若看合管咱人的圣经伊有一个小的字原文做什么？伊要来牧养所以是主耶稣基督，伊要来牧养但是魔鬼伫遐要来害伊的时阵上帝就互伊升到天堂去所以主耶稣就按遐死，伊国活，然后伊就升天到主耶稣遐。所以当升天了后的时阵伊只灵看到讲伊无法通害伊个囡仔咯，伊就创啥？伊就来逼迫一位妇人人所以第6节就讲妇人人就走到倒旷野伫遐，上帝互伊预备的所在，互伊养偌久1260日1260日你若分30是42个月这个是3年半。所以这样代志也是伫这个7年大灾难7年的灾难中发生的迄个时阵撒旦就开始来逼迫以色列人所以以色列人因就走到旷野去所以咱刷落去咱看到第14章伫第7节第7节咱就看到头一个奥妙这个奥妙是什么就是天使甲天使甲第7节到第所以讲伫天顶就有征战就天顶就有征战谁咧征战米迦勒
甲使者就甲灵来争战啦，灵甲伊诶使者也争战啦，谁赢？米迦勒赢，所以啊，因就干呐，将伊对天顶干呐，该赶落去，到地上。圣经讲天顶再无有因诶所在，哦，再无有因诶所在，啊，所以现主是魔鬼撒旦伫倒啦，伊毋是伫地狱内面啊，啊，现主是啊，你若讲咱若讲地狱啊，就是迄个黑黑内面也阁无人，还是无物件伫遐，魔鬼撒旦也阁无伫遐了，这个是将来啊，为着魔鬼撒旦批判的。好，头一个受添入去地狱内面，还是搁在黑黑内面是啥啊？就是第13章的敌基督啊，甲一个假的先知啊。现主时魔鬼伫倒啦，你若看以弗所书第6章啊，伊讲魔鬼撒旦啊，伊是什么？天空总管家的首领啊，伊是什么？天顶哈是空间啊。第早魔鬼伊是伫天堂啊，伫上帝的宝座的面头前啊，但是当伊开始犯罪的时阵坠落啊，咱看到伫以赛亚书第14章，安遐有讲啊，以西结书第27章又讲到魔鬼撒旦的代志啊，当伊安遐来什么背叛上帝的时阵，上帝将伊赶落来啊，是赶到倒啦，赶到天空中啊，就是咱所讲的第二层天，会记得袂？啊，我较早有讲个头一层天是咱会看到的个，第二层天是空，是个叫做太空哦，所以魔鬼是伫迄个所在。第三层天才是上帝徛起的所在。哦，但是到伫启示录第12章啊，这个所在啊，天使甲米迦勒征战了后啊，因就对这个天第二层天啊。安遐对赶落来，赶到倒啦，赶到地上啊，赶到地上。所以咱来看第10节啊，当伊甲伊的使者拢受添伫地上啊。约翰讲，我阁听去伫天顶有大声音讲啊，我的上帝啊，我上帝的救恩能力国度，并伊基督的权柄，现在拢到了，因为迄个伫咱上帝面头前。日暝控告咱兄弟的，就是魔鬼啊！日暝咧控告咱的，已经受添落去了。兄弟也给伊，是因为羔羊的血，甲家己所见证的道，因虽然到死，也无听惜生命，所以诸天甲点伫其中的，恁拢快乐吧。只是地甲海有在下落干啊，因为魔鬼知影。家己的时阵无偌多，就气愤愤会落到恁遐去啊，恁遐去。所以咱看到魔鬼啊，伊随添伫涂骹咧，伫地上啊，会死的步骤啊，头一个啊是对天啊，第三层天随添到空中啊，落下福音。第10章18节讲啊，伊讲我捌看到撒旦啊对天对落啊，亲像闪电一样。这个是真早伫还未创造世界、创造人以前啊，当魔鬼安遐离开上帝的时阵啊，原本啊，伊就对第三层天到天空啊。第二啊，伊就对天空啊添到地，是咱即阵所看到的。第三是对地啊、地上啊、上北啊添伫倒啦。无地气内面啊，这个是第20章第1到第10、第9、第3节啊，就是魔鬼啊受捆绑1000年啊，捆绑1000年啊。第4啊，是魔鬼啊，伊就受添到什么啊？硫磺到火到黑黑内面啊，就是咱所讲的地狱啊。这个是第启示录20章10节啊。10节啊，所以当伊受退了啊，添了后，天顶就大声音讲啊，救恩能力国度啊，就至高上帝的救赎甲伊的国度啊，得要完全的成就。
特别完全会显现咯，显现咯。咱会记得伫第11章啊，天使安尼就安尼宣告讲上帝的国度已经显现啦。其实伊讲虽然是讲已经显现啦，但是这个是讲到将来代志，也搁伫第19章的代志啊。所以既然是安尼啊，咱基督徒啊，咱像啊，当咱拄着困难的时阵啊，当咱为着主受淡薄苦的时阵啊，咱免惊，因为知影这苦难不过是暂时定定。咱感谢上帝恩典啊，互咱信耶稣啊，无拄到反也大的什么啊？的逼迫啊。当然也阁有啊，亲像捌曾经有人较好，有人咧问我，伊讲要怎啊？哦，伊这个囡仔才差不多差不多要30岁安尼啊。伊信耶稣咯啊，但是父母却叫伊干呐，着伫伊的店内该创一个什么有一个单，然后有一个不祥伫遐，父母就甲伊讲，你着拜啊，你着甲伊点香啊，你着来服侍啊。虽然伊的父母无甲伊徛伫伊这个店内甲厝内是做一下，但是店内也阁是父母的。所以这个囡仔也艰苦啊！伊讲要怎啊？哦，因为我爱将这个给摕出来，所以伊甲伊的父母讲啊，伊父母听了也哈生气啊。伊讲你要怎啊安尼啊？伊讲袂做得啦，你袂做你该请出去啊！你们若袂做得啦，你着按遐着该照顾啊，你着该点香啊，你着该拜啊，初一十五着拜啊。伊讲你毋通去信主啊，你信主啊，后摆将来阮100年了后，上下要来服侍阮啊，上下要来互阮食。所以，互伊真艰苦。所以，咧讲的时阵啊，我真同情伊啊。另外一方面，我感谢主，讲我是什么？伫一个基督教的家庭中大，所以无一款的逼迫。但是，咱伫菲律宾啊，的基督徒啊，咱真什么？福气啊！虽然会有时阵啊，厝内人无信主会拄着安尼，但是无亲像你伫回教徒的时阵啊，父母会甲你赶出去。父母甚至会甲你拍死，现在是伫世界真多的国家无自由，但是咱有啊。所以虽然有一款的逼迫啊，但是主的国度啊，特别到咯，主的国度特别到咯。然后伊就甲人讲什么？要怎啊来赢家？要怎啊来赢家？伫灾难中的基督徒要怎样赢家？伊秘诀是什么？圣经讲啊，兄弟赢家因啊。头一个是因为什么？羔羊的血啊，羔羊的血，因为咱有赦罪的恩典，伫艰难中，咱有时会跋倒，咱有时会犯罪，但是羔羊永远要来洗清咱的罪。当咱的罪洗清去了后，魔鬼无办法搁再控告咱。伫第10节讲魔鬼是日暝拢咧控告，所以咱知影上帝。主耶稣的血赦免了咱咯，赦免咱的罪了咯，所以咱有法通盘打甲魔鬼讲，你无可再有法通控告我，咱有法通赢伊。第二，因为家己所见证的道，咱所相信的，毋是孤单伫头壳顶面，咱听去，咱就活出来，特别伫咱的生活中间，别人咧看，别人咧看。我一摆在咧甲谁讲话，伊就讲原来咱基督徒啊，咱所讲的话，所做的代志，逐个人别人拢咧看，厝内人咧看，外面人咧看，所以咱就好好将这个见证，将耶稣基督的道理按遐来彰显出来，毋但表现出来，咱就会晓讲出来，所以咱就好好读上帝的话语，咱就。好好读上帝的道，咱才有法通知影。第三呢，伊讲什么？伊讲因第一世无听说生命。这个什么意思啊？这就是讲听主做亲，咱会听主也亲，甚至咱肯为主的缘故放下生命。你记得伫约翰福音21章话，主耶稣甲门徒做一个食饭了后，还是讲食早餐了后，伊就问彼得讲：彼得，西门的囝彼得，
西文会惊，你听我比即跩较深无？你有听我比即跩较深无？当主耶稣问你，你有听我比所有的较深？咱怎讲？当初时会跩人，因有法通赢过，因为因听主赢过一切。所以讲，连我的生命，我愿意放手。你好好想者，为主死较紧，还是为主活较紧？为主放下生命较紧，还是为主活较紧？有时阵啊，你好好想啊，为主死有时阵啊会较紧。伫忽然间真危险的时阵，你为主的缘故，你放下生命就了咯。为主活，你是着我伫逐日着活，逐点钟着活，真侪代志你着去找，着去按照主的意思去行。所以有时阵甲用，甲无用。但是如果咱无迄款为主来死的心志，咱就无法通为主来活。当然，唔是讲为主来死啊，凊彩去啊，死就死了，唔是。乃是讲说什么？当咱有款的心志，为主咱甘愿放下一切，然后咱就会晓要怎啊为主来活啊。然后圣经就讲什么？魔鬼啊，伊就敢若知影伊家己时阵无做，啊，伊知影伊时阵无做，伊就敢若气愤愤会落到恁遐去。伊就生气啊落去，要创啥？伊就要开始来解决跩伫世上的人，特别是怀信主的人。所以对第13节到16节，咱看到第2个奥妙，伊是有大英，因两个失果属乎富人人啊。伊个人看到家己啊，受忝伫地上啊，伊就逼迫迄个生男的囡仔的富人人。伊是大英啊，因两个失果就属乎富人人，叫伊有法通爬到旷野到家己的所在，去来躲避伊只蛇。伊伫遐想养活1载、2载、半载，就是3年半。所以蛇就伫富人人的身后，对伊的喙中吐出水来，亲像火一样，要将富人人来冲去。对，却帮赞富人人，开嘴吞了对人的喙中出来的水。所以咱看到第16节，所以敢若伊个富人人啊，是代表以色列人。所以当这个敌基督啊，咱知影敌基督伫3年半的时阵啊，伊是甲以色列人立了和平的约啊，伊是甲伊真好。但是伫3年半的中间啊，伊就反口，伊就开始逼迫跩犹太人。所以跩犹太人真多啊，因就按遐来走离开以色列人，因去倒啦，伊讲旷野。这个旷野是倒啦，所以解经家讲啊，伊讲因所去的所在啊，这个就是亲像伫出埃及记相款啊。伊讲我要亲像什么鹰啊，将你爬伫我的膝骨顶面啊，把你带出来。所以伫将来啊，上帝相款啊，会看咱像只鹰啊，亲像出埃及的时阵，将以色列人啊，真侪人甲带出来。带到旷野去，这个旷野是什么啊？就是这个所在。我唔知你捌去到无？这个是叫做贝拉，这是约旦河。所以最近你若去以色列去运啊，你若去运差不多14日咧啊，你就有几日去这个所在啊。这个是什么？这是山啊！你看伊个山要掠来啊，伊个路啊是真滑啊。然后伊伫山咧啊，因有创出来什么庙咯，还是一个建筑物咯，还是一个叫做什么坟墓咯，也是伫遐所以你若要行入去啊，是真滑啊，甚至若骑马啊，伊讲有时阵无法通2只马送死入去这个是叫做别啦这个是伊外面伊外面真侪 tourist 真侪在去遐去看然后因跩伫山咧有时阵有去从因徛起的所在有一个洞当然有一个是当做因什么？因咧
将因的假信的人该埋葬做因的坟墓所以这些解经家讲将来伫圣经内面是有讲要将以色列人因就要到一个所在去灭咧。所以上帝安尼保守因偌久圣经讲一载、二载、半载就是3年半。3年半，然后去只抓，伊就叫人伊就安遐有什么喙中有吐出大水来。所以大水有一个人讲，这个是应该是征战应该是征战，要来攻打以色列要来攻打以色列但是干伊讲对会帮战妇人人开嘴将来水干安遐该吞落去。所以意思是上帝会用超然的方式来拯救在以色列人，拯救在以色列人伫圣经内面甲去唔知过几摆咱会看，有3个征战有3个重要的战争这个是这是记载伫亲像伫但以理书所讲的这个战争然后以西结书所讲的这个战争然后伫启示录第19章另外一个战争这个是3个重要的战争咱会看到无相的对象因的什么？因做军队无相同因的对象头一个战争因是对敌基督第2个战争应该就是咧讲到这个敌基督安遐来兴起真侪人亲像大河的水冲来要来赢过以色列但是上帝干就用特别是或者用新的技术安遐来赢伊然后第3个当然就是咱所知影的阿尔米加顿这个最后的这个征战咱伫刷落去，咱会个详细安遐来讲。所以咱看到这个是第2这个奥秘第3个奥妙就是基伊的囝甲红色的灵什么是基伊的囝基伊的囝基伊的儿女做你叫做以圣的民有民还是叫做有数咱英文是叫做 remnants。伫罗马书第9章27节讲，以赛亚指着以色列人发着讲，以色列人虽然做亲像海沙，伫久的不过是村落的以所村落的无偌多。其实咱若看以赛亚书伊一个真重要的主题就是叫做移民唔是迄个移民乃是村落的民意思是当真侪人来离开主的时阵也佫有一家安遐来忠心到底。然后29节罗马书9章29节佫讲就亲像以赛亚先前所讲的，若毋是万军的耶和华，万军的主，互咱存留已经，咱就早已经什么亲像索多玛甲俄摩列咯。所以这个就是讲到因这些村落的人，那这些村落的人是什么？当时大部分的以色列人拢伫曠野，所以人也无法通来讲因，所以会流落伫以色列地，还是伫耶路撒冷的，也佫村落的一个犹原中心，无要接受迄个手会记号红灵，还是嗰只魔鬼会去甲因来争战。所以咱看到这村落的民是真重要，因为因是忠心的。所以刚才我能问咱家己咱是毋是忠心的主的？刚才真侪时阵，有一家人徛袂得牢，安遐来妥协。但是咱做基督徒，咱要怎样呢？咱有法能徛得牢无容易。所以咱就好好为着咱的国家基督，特别是下年的选举，下年的选举你知无？有偌侪人爱做菲律宾的总统无？总共有97位的人
因去注册讲因要选做总统，哇，大家人反爱副总统呢，这20后个咯，所以无人爱做副的，大家爱做 No.1，爱做总统。当然97个这个什么国民那个，因也个会甲删啊，怀咧差的人会甲删，讲你根本是你是咧来差头欢喜伊就甲删啦，剩偌济咱毋知影。但是下年有我若无记得，我看到可能剩有18,000个叫做职位对于总统、副总统、参议员、众议员然后社长、市长、省长、社长，然后再别人真多有18,000有18,000个位，有偌济基督徒参政才是真多特别伫菲律宾，你若问伊，应该我若猜至少80%、90%会讲因是叫做阮是基督徒We are Christian 当然有一个是较做是叫做什么天主教徒，但是因有信耶稣，但是因有法通为着主安尼徛起来，无容易咱就为着因来祈祷，希望即跩在位的人因有法通忠心为主，毋但因咱为着我定定咧祈祷，就为着菲律宾的百姓祈祷，咱有85%讲因是什么信主的，85%，100个人有85个人讲因是信耶稣的，因是信耶稣，但是因有法通将因的生命，将主耶稣的生命活出来。人讲因是天主教徒，咱做基督徒的，难道咱也有法通安尼做？有偌侪基督徒，咱伫咱的生活顶面，咱伫生理顶面，咱的工作顶面，咱伫咱的娱乐顶面，有法通徛得得掉无？是毋是有缘甲人相反？别人安尼做，咱安尼做犯法咱讲律法安尼写，但是若无警察袂要紧咱就安尼去做是毋是安尼所以咱要怎咱是毋是有法通徛得掉？菲律宾的咱的国家，当咱每一个基督徒有法通亲像即跩叫做什么忠心的一群，徛得掉，菲律宾就有希望。菲律宾就有希望，所以你若问讲有希望无？有希望，咱祈祷咱祈祷求主兴起菲律宾也特别信主的人真多，就是讲活无出来愿主保守帮助咱每一位下礼拜咱会开始佫看迄个第4个乌表第5甲第6所以愿主互咱好好来想，魔鬼撒旦伊知影伊时间到了，伊就伫遐创真侪代志，咱国家着靠主来徛得掉咱来头来上课。